圣诞节快到了，被最近超火的小饼干人圈粉了，于是做了圣诞版勇敢饼干、魔法师饼干、奶油泡芙饼干，还有卡士达3式饼干。来看看制作过程吧。先来做我们的主角，圣诞装扮的勇敢小饼干。虽然只是一只普通的小饼干，但是我很勇敢，我就是自己的主角。圣诞节当然要来一套经典的圣诞套装了，围上暖乎乎的围巾。我的糖果小拐杖是很厉害的哟。再戴上圣诞帽，简单又可爱。再来做魔法师小饼干，丙烯马克笔涂白眼圈，也可以做成简单的豆豆眼哦。魔法师饼干拥有强大的魔法，是个帅气又可靠的小饼干，超喜欢这个形象。头上戴的帽子是跳跳糖冰淇淋甜筒做的，头部需要剪掉一点，方便戴帽子。还有糖果魔法杖，小小一只，好可爱。接下来做可爱的奶油泡芙饼干，满满的鲜美，内馅又甜而不腻，真的好喜欢吃泡芙。别看我长得软萌可爱，我也是魔法师呢，请给我一个小心心鼓励一下吧。领子有点做小了，宝贝们记得做大一点哈。再做一个泡芙小帽子，用刷子刷出纹理，再拍一点白色颜料，就有那个味了。加上小辫子，我的魔法杖能变出好多奶油哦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最后我们来做卡士达3式饼干，他的梦想是建立一个伟大的王国，从小就开始为建立王国做准备。王冠和令牌其实是自己用玩具做的，这个天真浪漫的小饼干能不能成为一国之主呢？嘿嘿，就去游戏里玩玩看吧，游戏里的画风都是可可爱爱的美食，好想把它们都捏出来，这样我就能拥有自己的小饼干王国了。嘿嘿，想想就觉得开心，后面加上磁铁就可以做成冰箱贴。这么可爱的小饼干，你要不要也来一块？